小伙伴们注意看，在蛋仔岛午夜剧院售票亭的玻璃右侧，居然贴了一张无脸蛋仔的海报。这只蛋仔非常的诡异，手中里拿了一只蓝色的舞鞋。那么这只海报上的无脸蛋仔他究竟是谁？小伙伴们，你们难道不好奇吗？众所周知，售票亭的位置就在蛋仔岛的午夜剧院入口处。如果你在蛋仔岛中也见过午夜剧院的这个售票亭，那么请点一个赞。根据我和学姐的研究，我们发现蛋仔岛上贴海报的建筑有很多，比如说商店，但是商店二楼海报上的蛋仔他们可都是有脸的，并且通过他们的脸我们可以精准的找到这只蛋仔究竟是谁。比如海报右下角的这只蛋仔，它就是蛋仔岛中的道具师福福，我们可以在蛋仔岛直接找到它。对了，小伙伴们，你们是关注不了我的，因为我设置了只有蛋仔大神才能关注，不信你可以试试。Later. 那么午夜剧院售票亭玻璃的右侧贴的这一张无脸海报上的蛋仔他究竟是谁？今天我和学姐在蛋仔岛找到了这只蛋仔，他其实就是蓝舞鞋瑞拉。仔细看蓝舞鞋瑞拉，他就有一只可以拿在手中的蓝色鞋子，并且在他的衣服领口的前方有一颗蓝色宝石的玉坠，并且我和学姐发现这两个特点在售票亭透明玻璃的右侧这个无脸海报的蛋仔身上我们也可以找到，衣服领口处的蓝色宝石的玉坠和蓝色舞鞋。所以说售票亭玻璃右侧海报上贴的这只无脸的蛋仔，他其实就是蛋仔岛中的蓝舞鞋瑞拉。小伙伴们，你们知道了吗？